6月30号，这夜市可爽了，这几个月十来头了，对面的人也等十来头走了，现在我两个人现在都也快突破十来头的了。然后知道，但是一直钓的是泡钱，钓的泡钱钓了9条，回了3条，回了6条，卖了3条，这可上了2条了，跟第11条了，一直是泡钱。刚看到飞面上鱼鳖了，现在可换上。大幅了，换上大幅，谁换上大幅看就中鱼。看着飞面只要有鱼鳖哦，立马换大幅去上鱼。对面十来条那人走了，这两人可马上可十来条的了，一人都快十来条的。30号啊。